Hello，大家好，我是邓哥。我们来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猎股雷达，就用 Telegram 做的机器人，我们看一下怎么样去帮助你的交易啦。那这个机器人因为目前是对外是试用的部分，所以说我们来做一个说明书，让大家知道这个要怎么用那第一个啊，就是说它的功能就是可以打造自己的专属投资雷达。我们知道每天在做市场交易的同学啊，波动是我们最需要观察的，所以我们就针对市场上面现在每天，我们讲的是每天容易发生波动的标的有哪一些，我们来去帮它做设定。第一个，我们看有股票期货的标的；第二个呢，我们看有主动式基金，还有被动式基金每天的调整或是增减幅，都会影响到个股的变异。还有啊，就是我们讲处置股啦、除权息啦、法说会啦，这些都会有。准备要进处置的个股，还有怎么样？今天公告月营收增长幅度或减少幅度大于小于30%的，这个对于隔天或是近期容易发生波动的标的啊，大概就都是在这些里面的大家都在这些里面。所以说，对大家来讲，这个 Telegram 机器人啊，就是一个选股的工具。很多时候我们在做功课啊，不想要太复杂的工具啦，或者说什么要准备一堆 APP， 我们现在都不用了我们现在就用 Telegram 就可以做得出来。然后第二个嘞，我们可以让你自己去选择，比如说，我就只想要看这个股票期货的标的，我可以把下面全部关掉。你在点击 Setting 之后，我们等一下一起来做操作点击 Setting 之后，你把你不要的关掉，那它就不会跳这些通知。或者你怎么样？我就想要全部知道，我就把它全部打开这都是一个方式。第三个呢，我们还可以提供用 Telegram 就直接做出一个反查我们有帮你们去做一个反查的功能，等一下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哈。所以说，我们从第一个早上会发的讯息跟大家去做分享第一个就是什么？这边会有我们针对每天的这个美股啊，前一天晚上的美股去做一个简单的分析大概哪一些热门的族群美股在涨什么我们会简单的跟大家分享在这边，然后你可以关注的标的有哪一些。那接下来呢，这个今日出关我们就会把今天就当天能够出关的标的，我们看这个4月30号要出关的是光阳科，非常强，大量非常强，台盛科非常强有成精密。所以说有同学我们这个群组里面有同学很厉害，这个一年的费用是1990，他就问邓哥可不可以多买几年？因为他用第一天他就赚了5000多块在这个出关股上面所以说基本上来讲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工具啦那第二个呢，还有今天法说会的标的，还有今天要除权息的标的，那这个呢都是针对今天容易发生波动的标的啦波动的标的啦好，那第二个呢，我们就来看一下盘前就45分的时候我们就会跳一个股票期货往上跳空的通知，或往下跳空也会跳通知，比如大于3%的它就会出现，然后下一则讯息是小于3%的一下跌超过3%的，你都可以从中去找到我们讲个股怎么样有波动之前，股票期货都会先行所以说你可以从这里面去找到当天有可能强势或当天可能弱势的个股。那第二个呢，就尾盘异常成交价差，我们可以看到每天如果说是被动 ETF 调整的标的很容易出现什么最后一盘怎么样突然往下或往上跳空。那这个时候你喜欢做 ETF 价差吃豆腐的如果是只有现股的部分，你就可以利用2点半我们讲这个盘后下单还是可以下单的，对不对？错杀的或 ETF 调整过头的你去挂一下这个2点半的单，都有机会隔天去把这个错杀的地方或错涨的地方怎么样填平所以说这是一个吃豆腐的机会。那接下来一样，我们也会在每天只要个股在证交所或柜买中心公告它的营收之后，我们去帮你做对比，这个月比上个月增长超过30%的，我们就会帮你秀出来，然后顺便告诉你有没有我们针对的是月份，对不对？然后同样的再告诉你有没有年月双增。所以说在4月9号我们就可以看到世界先进就发布了这个营收公告营收增长怎么样？38%，那这个月世界先进表现就还不错啦这个都是一样，好公司赚钱的公司都会容易成为市场上面的标的。不过要稍微关注的就是它在营收公告之前有没有先大幅的涨幅了，如果有的话，那就要小心，有可能就成为利多出尽的部分。所以说营收公告这个也是很有趣的事情如果营收公告是非常好的，那营收公告之前股价都没什么波动，反而很适合观察去做一个同向的交易。但如果在没有
在营收公告之前就已经先涨幅一大段了。那当天像我们去年在做的这个神机就神达就是这样子，在营收之前涨幅都很漂亮，在营收公告当天反而是往上跳空，结果收个大黑 K 所以这些都是当天有交易机会的标的啦好，那同样的啦，我们看一下这个就是现在市场上面最夯的啦主动式基金的每日调整，但是呢，主动式基金不够，我们还要再加上什么被动基金的也都秀给你看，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每天我们针对的是全市场，什么意思呢？只要它是主动式基金，它就会跑到我们的观察里面。然后之后这个是针对一档一档，我们包含市场上面全部的都有了接下来针对什么全市场的，我们最后面会帮大家做一个加总。全市场主动式基金今天买超前3名是哪一些？卖超前3名是哪一些？那一样做交易，这个时候要怎么样？趋吉避凶嘛尽量建议你怎么样？如果你有看到主动式基金买超又很大力，然后最好再搭配其他筹码，什么关键分点、公司派啦，或者最好再搭配资金题材，像茂联最近连接线材很厉害，对不对？茂联那这个涨，再加上主动式基金的买超，外资又没有卖超，我们这边还帮各位统计咯，除了主动式基金的买超金额之外，还再加上当天投信的买超。我们看茂联今天在4月29号那一天，主动式基金买超558亿，加上整体投信怎么样？55亿，加上整体投信呢93亿，所以说当天是怎么样？全部市场的投信都是买超的，那你就可以透过这个方式去找得到，主动式基金又有买，整个投信又有买，三大法人又为正数，所以你可以看得到，除减去投信之外，连外资一定都是买超的嘛，因为你把这个三法减掉投信之后，一定如果还是正数，那表示自营商跟外资都是同买的，那这个就很值得观察了，对不对？我们尽量去找到同买的标的，那这样就是最漂亮的，市场的大钱大筹码都在里面。那除了主动式基金之外，你也可以再观察一下被动 ETF， 我们也把全市场超过100亿的 ETF 100亿的被动式 ETF 在做调整的时候一样。那这个调整呢，通常来讲就是维持到5到10天的一个调整期，我们要观察的就是有没有被错杀，或者是已经被纳入之后呢，它调整完了之后的买超力道就没有了。那很多时候呢，我们会去观察所谓的这个超卖的，比如说有的时候他在剔除的时候，他就会一直同卖。那同业看到了，哇，他在减持这一档，这时候怎么样？同业也会跟着卖超。反而是当这个卖超的力道减少的时候，或力道结束的时候，容易怎么样？回归他之前的均值回归他之前的均值。所以说，观察一个超买超卖，就是我们在观察被动式 ETF 调整的一个工具的使用方式啦那接下来一样，除了他自己跳出来的通知，我们在有列举了一个什么反向查询的功能，你可以自己去查一下最近法说会有哪一些啦，再去查一下最近处置股有哪一些啦，我们会帮你列出来哪一些要出关，还有怎么样最近要出关的标的，我们点下去这个选项之后，我们等一下一起来做点下去这个选项之后呢，它会告诉你未来3天要出关的标的有什么5月5号有哪一些，5月6号有哪一些。同样的啦我们在日报上面有提醒过大家，如果你要去观察处置股有一个非常厉害的分点，基本上来讲，你跟他的单如果又可以买的比他低，你的胜率就会非常的高胜率就会非常的高。好，那这个是针对机器人部分。那有的时候机器人怎么样没办法去呈现很细很细的筹码数据的时候，我们在这个时候再帮大家加上了网页版。所以说你等于购买了这个方案，你不只有 TG 机器人可以使用，你还可以再使用网页版。我知道现在同学很多人都是使用这个手机在做看股票，对不对？那网页版的部分，手机也可以用，电脑版也可以用。当然，电脑版的话你用平板或者用电脑，你看的画面比较清楚比较清楚。那手机版就是很小一个萤幕，然后你要自己去做滑动的工作那我们等一下来一起看一下这个功能有什么。然后我们在网页版你可以看得到，我们有一个 VIP 策略。那这个策略呢，就会帮你列举出来当天你基本上来讲5点半以后去查询，就会是最新的资料了。接下来我们帮你统计这一周全部买超的总金额是哪一些？主动式基金、全投信买超、全外资买超，主动式基金加上外资买超的前面到底有哪一些？那它是不是属于土洋同买？我们刚刚讲的，大家一起买就会更强，对不对？土洋同买。
所以同样的情况啊，我们也可以去看一下上个礼拜有什么，跟这个礼拜去做个比较。网页版帮大家就是去做一个过往资料的收集，会比 TG 机器人能够看得更清楚一点。那当然啦，你有大一点的萤幕，做功课也会比较舒服啦。所以说在这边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猎股雷达的购买网页就在这边。刚前面第一个 QR code 是让大家去做试用，然后最后面呢，如果你对于这个猎股雷达有兴趣的同学啊，你可以先用199的价格去做试用，那试用 OK 了，你再去用年缴或者是这个定期定额的方式都可以那这边就是购买的网页，你可以扫这个 QR code。那现在买啊，这个网页加网页加机器人都可以同步使用。所以说我们这个 TG 机器人的功能有什么？处置股、法说会、除权息、开盘期货的观察、收盘异常的价格观察、主动式基金每天的监控，还有网页你想要做深度功课观察，都可以利用这一套工具啦那我们现在这个方案呢，因为加上网页版本来是价格要做调整，但是没关系，我跟工程师讲好了我们前50个还是用同样的这个金额让你们去买，那之后我们再去做价格的调整那毕竟这个成本是挂在那边的，我们开这一段成本对不对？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去使用机器人的部分首先你扫了 QR code 之后，你就会进来到这个地方，记得帮我点下去这边来做一个这个 status， 你一进来就已经是有7天的使用权限。如果你不确定的话没关系，你在这个菜单点一下，帮我怎么样按下这个查询，你就可以知道说我目前还有多久的使用权限。那当然我一定是免费使用啦所以说一样，各位可以去看一下那在你想要知道刚刚那些机器人的功能怎么去使用的时候，你就把你的滑鼠移到这里，那你手机版很简单，直接点一下左下角这个蓝色的菜单键点进去之后就有这边那我们会把这个部分重新再做整理，让你的这个使用的这个方式更简便我们刚刚提到了你想要去更改你的通知设定，你看像如果我没有更改的话，我每天怎么样就会跳出这么多的包含了你可以自己去下载 Excel 表去做研究，那现在有网页版 Excel 表就不用再提供了那接下来一样，我们有每天的帮你做增减啦，我们有现在哪一些主动式基金跟被动式基金在做观察的都列在了这里如果你觉得说我想要再看哪一些，你也可以用客服反映的方式我们去帮你看那接下来一样，你可以透过这个 setting 点进去，我就可以看到有这些东西。那有的同学就是我不想要看什么三大法人收盘这些我都觉得没有必要，融资融券我也不想看尾盘异常撮合的我不想看，处置股我不想看，那注意股我也不想看我只想看这一些主动式基金的调整、开盘期货的观察，还有月营商成手 30%， 这样就 OK。 那它再怎么样，它帮你储存完之后，在今天的晚上就会在你设定完之后大概5到15分钟之后就会开始生效所以说你想要看什么你就可以自己勾什么，你就不用像我一样跳一堆通知出来有眼花缭乱，不需要，选你自己想要的就好了那第二个呢，我可以怎么样？除了先知道之外，我可以反过来去查我的营收比如说我想要查2330，对不对？我先点一下，他就会问你说输入正确的股号，我们这个也会再改一下，然后你点完之后我会让你这边直接输入股号就可以了，不用再打一次所以我们的用法就是这样我们把它复制起来贴上，好，按下 Enter， OK， 它就会告诉你这个4月份还没有公告那3月份的营收是多少，跟去年同期去做比较，你可以用这个方式去查你想要知道的个股，等于算是让你更快的做工作更快的做功课，好不好？那这是第一个机器人的部分。然后你最后面呢，你想要购买的同学你就可以利用这个，我们每天会跳出来这个使用方案在这边最后一篇都会，你可以去看一下这个历史资料，就我们都放在网页版的这个地方，我们现在一起点进去看会产生怎么出来第一个点进去就会告诉你说，好，每天呢，如果你先登录到你的 Telegram 之后，我们就会把每天的讯息秀在这个上面，你可以看得到每天早上。所以说你怕说我关掉设定之后是不是我就看不到这个机器人到底讲了什么，也没关系。有的同学就是觉得说这个怕错过，没关系，你可以先把你的机器人那边的设定关掉，你不想每天跳那么多出来，对不对？但是你可以反过来在页面这边去看得到今天讲了什么这你就不会有错过的感觉啦所以说这个帮大家做了2份资料，你可以去做一个什么备查的动作，还有包含前几天你都可以去做备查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
两边都有资料的方式。第二个嘞，你觉得你想要订阅的时候，打开这个地方，你就可以去选择你想要订阅的模式啦。那比如说你现在想要先试用看看，那这个是因为它是每个月的订阅啦，你不想我只想要先买个30天序号试用看看的，你就直接这边点击购买。那我们这边会告诉你这些功能是什么之后，你点一下前往付款啊，我们会提醒你先要登录之后你要记得你先用你的 Telegram 登录之后，你就可以去做购买的动作你就可以去做购买的动作，好不好？那我是不用购买了那你们就再登录进去就可以去做购买了那有一些麻烦的是说，现在如果你用手机直接购买的话，它用 Telegram 内建的这个机器人它会没有办法购买成功，因为它会一直去挡掉那个连结，所以说没关系。在这边呢，我们比较简单的做法就是你直接在你的手机的右上方去帮我点击去帮我点击这个在右上方你打开，如果你用手机点击连结之后，打开会变成这个样子，对不对？那你在右上角这边帮我按下去之后记得在这边，那 iPhone 的话是在 Safari 中打开，那 Google 的话就可以让自己去选是用 Chrome 或是用其他的这个浏览器去打开。你在手机内建的浏览器去打开的话，去购买就一定会成功因为现阶段 Telegram 它会去挡这些讯息，所以说就比较麻烦的是在这里了然后一样，那如果你用网页版就绝对不会有问题了，直接帮我登录这个网站直接在机器人这边直接在机器人这边帮我登录这个网页就可以直接去做购买了登录这个网页就是我们投影片讲的这个地方就可以直接去做购买了。那第二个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数据中心到底要怎么用了我们现在来到这个网页版网页版也是一样，我先从头开始给到各位看我们怎么去登录这个地方。好，我们先登出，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回到这边在这里一开始你点进来这个机器人页面的时候这个我们机器人的这个网页联络连结也会发到机器人里面，我们就登录。好，那登录之后它就会告诉你说，我们现在有送了一个这个通知给你。那这时候你就打开你自己的 Telegram 机器人我们打开我们的 Telegram 机器人打开我们的 Telegram 机器人，它就会告诉你说，现在这个安全验证码是多少？809787，我们就把它输入到这里。809787，手机版也是一样啦我们打开输入，它就告诉你还有使用权限是多少啦。这时候你就进来了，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全部的这些策略，那包含这些处置股记忆股、除权息，你都可以用网页版去做查询都可以用网页版去做查询，包含了主被动的基金。那在这主动式基金这边我们的 VIP 策略，我们就是帮你把全市场全部的主动式 ETF 今天全部的买卖超做一个加总总和，你就不用再一档一档去看。那一样，然后我们这边最重要的是什么？总共买了多少钱？所以你看，我们在日报去讲到了这个金源店在礼拜四的表现就非常的好，主动式基金也去做了一个怎么样？全市场外资的买超。那主动式基金前几天就有买啦，对不对？那包含我们在讲这个礼拜总共他买超最多的是谁？是旺宏，是鸿海，是金源店宏进，还有世新国巨。这是什么？外资加上主动式基金的总体买超金额，我们从前讲了，最重要的就是金额，这边也帮大家去做了加总那当然你还可以一档一档去看我想要知道说，这个礼拜哪一些主动式基金最强？我不想要做个股，我只想要买主动式基金的，那你就可以去知道这礼拜哪一些主动基金最强？过去这5天，过去这20天，过去这60天这些都是一些你在做观察上面很好用的工具啦那包含他们目前所有 ETF 的这个持股加总比如说像 00981A 已经来到了2200亿，这个增长幅度实在太可怕了，对不对？我想要知道它的持股是怎么样，哪些最多？好，那目前的市值是最大的是什么？然后一样，我们想要知道它的哪些最多的话我们就可以用点的这个 981A， 我们把它找出来981A 找出来之后我就知道它持股权重是多少啦，今天的增减资是多少啦那你可以通过这样子的方式去找到怎么样，然后持股市值多寡，目前权重是多少，你都可以用这个方法去找出来，所以算是一个你想要再细查主动式 ETF 一个很好的方法了那我们今天就先把这个 TG 机器人介绍到这边，那有兴趣的同学你就可以赶快去购买啦
好，那我们就先分享到这里啦，谢谢大家，拜拜。